次来中国，1989年春天的时候，正好35年前。我第一次来就是这边的风景漂亮的地方的城市。那时候我们刚开始翻译。就说是有什么项目，我们比较大的有实力的公司中俄那些关系的贸易关系、贸易方面关系。那时候顺便也做了就是老师的工作、教授的工作，也教了俄罗斯学生们教了中文，也教了中国学生们教了英文。现在那快12年了，我就定居了在珲春。我非常喜欢这个城市，广大的街道。非常漂亮的风景，而且是在这边过和谐的日子，非常放松的。新盖的这些的公园，珲春其实也有不少，也有新开的各种各样的，就是乐意场地，让俄罗斯的那些的旅客来到这边的，从这边起就是欣赏中国的美味，中俄友谊关系越来越美好的发展。